在台北市竟然还有25元的卤肉饭，看似不起眼的小店家，没想到价目表上都是100元内的品项。毕竟中午店里面的人也不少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店内的环境虽然偏暗，但还算干净，只有老板娘一人作业，没有传统的菜单，只能手写菜单。卤味的部分自己夹，没有价目表，是开放式的，觉得有点害怕。看到店内的顾客呢，每个人都有点卤味，也跟着夹了几样。卤肉饭的卤汁偏少，不过口感还可以接受。吃到最后虽然没有卤汁，饭倒是不会有黏腻感，蛮 Q 弹的，感觉像是刚煮好的饭。他们家的卤味看起来真的蛮可口的哦，点了我平常不太会吃的猪脚，卤的颜色很深，软 Q 好入口，而且不会太咸哦。甜不辣跟干点也很入味，卤蛋的部分就还好，有点卤的太硬呢，偏干。烫青菜的分量也给了很多，别桌的顾客点的面食呢分量也不少。看到网友的评价说啦，虽然很便宜，但是很脏。今天吃下来的感觉是，因为老板娘没有戴手套，卤味又是开放式的，这样的观感的确不好。可能我的肠胃功能也不错吧，吃下来感觉是没有不舒服，算是朴实的小店，价格便宜，分量又大，不能期待精细度，感觉就是古早巷口面摊的 feel。今天这样吃下来不到200块，很适合月底手头比较紧的朋友，是个省钱的好选择。但是如果你很在意卫生的人，就可以跳过这家店了。想知道还有什么特色美食，关注我带吃更多好料，拜哦。